好來，鄉親啊，繼續來看台北士林中正路有一個男子把車違規停佇路邊，害公車無法度進站。公車司機二喇叭甲提醒，安尼袂得。這個男子是甲公車結這個分節啊，結這個起托啊，甚至真唱手搶講叫警察來找我。啊，事後佫對佇公車後壁共逼車，司機已經到派出所告迄個男子公然侮辱。駕駛趕胖點的路甲上車的過程，直接甲公車等分頭，司機就落車相對着。不要走啊！我報警啊！不要走嘛！不要走啊！開紅燈而已，對不對？不要走嘛！你剛才公然侮辱啦！不要走啊！會怕，你會怕啦！想袂到駕駛竟然佫甲司機等分數，雙方抓起冤家，場面是真激烈，最後佫鬧起警察局。然後他們就很氣憤的朝我的那個駕駛窗的這邊的玻璃很大力捶了一下，然後就跑到我的車前方，比那個中指，他丟菸蒂在我的前擋玻璃上面，在行駛的過程中，他又在我的後面逼我車子，按我喇叭。當時男子就將車輛違停在士林的這間知名麵包店前，由於前方就是公車站牌，公車無法進站，司機要求男子移車，雙方因此發生衝突。事發在昨早起10點外，台北市士林中正路頂，這車來來去去，未少民眾會直接坐車。店家表示，附近有超商、餐廳，嘛有駕駛會甲車臨停點食。根據了解，當時白衫的查甫人，敢若是買胖甲車違停點路邊，地處公車無法度進站。黃姓司機持喇叭提醒，問伊敢是車主，雙方溝通的時所發生衝突，駕駛情緒起來，無願意剎車，做出失控的行為，最後司機提告公然侮辱，出言怒罵公車司機，並將菸蒂丟向公車擋風玻璃。公車司機於近日至本所提出公然侮辱告訴。駕駛為着一時的方便來違停，影響其他的乘客。互提醒了後，若是囂擺嗆聲，佫甲司機等分頭，最後可能若是食罰單，佫可能要食官司。